简单的理解为就是我们做梦的时候，如果你是在这个 R 期的时候醒来，你就会记得你刚刚做的梦，就是做梦梦到一半被叫醒，你可能就是很有高的机会你是在这个时间醒来。那每个人其实都会做梦，可是你可以看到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严重的病患，他其实常常做梦中也会被打断。做梦的时候，他因为他的呼吸不顺，这时候呢，他就会让他身体会把你叫醒。那有些人他会说，他睡眠品质不好，因为他做很多梦。其实每个人都会做梦，差别是在于说你是什么时候醒来。如果你是在这个时候醒来，你就会觉得我好像晚上都一直在做梦，都没有睡觉。对，没错，这个是典型的其中一种样态。那这个 W 就是 wake， 就是醒来哦，所以像这边这就是醒来的。那 N1 呢是比较前面，是用黄色的，所以黄色越多就越前面。像下面这个呼吸中止症的病患，它几乎都是黄的，可以看到。那 N2、N3 呢，就是进入到深睡期，尤其是这个 N3。如果你的 N3 这个深睡期够多的话，你睡